家隔离近8天，我现睡到现在才起床，已经12点了。昨天太好睡了，我梦到好多朋友、家人哦，我们一起出去玩。一个人生活太久了吗？但心情很好啊，在梦里见到大家。现在要起床了。一小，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小帐篷。最近没有那么冷，是可以收起来了。但我就是喜欢在帐篷里面睡觉的感觉，跟我的鲨鱼宝宝一起。Baby 小嘟嘟噜，好了，我现在有点刚起床，有点脑袋怪怪的，等一下再重新开镜头，拜拜。午安，我现在要来剪片，就是还有半部，因为韩国留学 QA 那一部经验分享影片，还有一半没剪完，觉得。那个应该要先上，所以先来剪那个。现在已经习惯在镜头前面戴眼镜喽。剪完了，现在9点，晚上9点14分，竟然剪了8个小时，然后现在来检查最后一遍，之后就输出，对。今天又这样度过了。
零食，新贵派蜜兰诺黑巧酥，跟韩国的蒙雪，一边检查，没事，希望不要再有问题，不想再改了。看完了，检查完没什么问题，我现在要输出了。可能今天星期天，今天上传好吗？就等他，等一下来做封面。看大家，我今天穿的有没有可爱？今天就是我最近很喜欢的衣服，里面这件内搭，但是反正今年很流行这种要透不透、微透的内搭，然后袖子一定要这样子偏长，就是有一种这样子，那种啷啷的感觉，这样子啷啷的，我不知道是什么感觉，温柔的感觉吗？然后外面这个就是我一直以来都很爱的蕾丝花边跟棉麻，反正就是这种裙子，它是长的这样子。噔噔，有没有大家有没有喜欢？逼大家居家隔离第十天，然后我泡了吉隆咖啡版的400次咖啡，就怕泡泡比较没有那么浓密，刚开始是成功的，但它就是很快会渗下来，这样子渗下去牛奶里也是好喝啦，只是没有那么漂亮，那个漂亮没有维持那么久，可能是我热水比例也有问题吧。那今天要干什么呢？今天是期中考的日子，对，这一周大部分的教授都是现在变成要 take home， 没有办法去学校考试嘛。我今天要修的这一科的教授呢，他出题方式就是他一样在线上课程那个网页上面出题，然后呢就是规定今天晚上半夜12点之前把你的答案上传这样子。因为他出的现在题目都是那种开放式的论述题，就是你需要写很多你的想法的那一种，所以应该也是本来就是会费一点时，不过他还是时间还是给的蛮充裕的。然后现在就要来看教授出题了没。但是今天不知道为什么他说是假日，今天5月5号星期二，本来我们的课是在5月5号上，但说他要改到5月7号考试。因为今天是韩国的儿童节，所以是公休日，他们儿童节是빨간날，所以有可能是因为这个就延期。对，那现在来做什么呢？今天来跟大家介绍一下，今天也穿了自己喜欢的衣服。最近呢，就是很流行这种两件，就它是棉质的两件式牛仔裤，这样。
就是今年特别，自从去年开始，去年夏末就开始出来，所以这是我去年就买的，但今年继续持续春天，但是他们出了很多棉花糖色系的，有薄荷色啊、粉红色、白色或基本的黑色，或是有碎花，同种材质的两件式上衣，然后你可以把它穿在里面，你也可以把这一件穿在外面。对，虽然我还没那样穿过，但我之后可以试试看。今天是隔离第12天，因为今天就是我的期中考嘛，然后刚刚已经把题目上传了，所以今天就是大家跟我一起考期中考。然后在考试之前，因为我想要喝一杯咖啡，它的比例不知道是咖啡太多还是水糖太多，再加一点。超满，努力考出来。好，那我现在就要开始考试了。就是教授在线上出题嘛，然后他会给一个时限，你在时限之内把作业上传，这样子，这就是在家考试的方法。写完了，先检查一下。居家隔离的第14天，也就是最后一天，但是心情很平静，没有什么终于到了最后一天的感觉，没有，就是今天是第14天了。对，我现在要来喝奶茶，立顿奶茶。好想喝真奶哦，才回来2个礼拜，超想喝可不可的白玉欧蕾跟胭脂红。我明天会出去找房子，但是我应该也最近也不会太常在街上乱逛，因为韩国就是前2个礼拜就是确诊数都很少了，然后基本上也都是大部分都是境外移入，所以就觉得应该已经趋缓了。但昨天前天又爆出了一波，而且是在梨泰院，我现在就住在梨泰院嘛。梨泰院爆出那一波是有一个人确诊了，然后他被调查出来，上个礼拜5月2号有去过梨泰院的夜店，而且他去了3家，所以这2天手机就是一直响，政府发送那种自动简讯说
如果你这三天有去过哪些时间段，有去过这些夜店的话，请去做筛检。真是的，好不容易趋缓了韩国，又有一些，也不能怪他们，但是就是又爆出来这件事，然后就觉得台湾很神奇耶。台湾那时候不是有酒店女公关，又有磐石见，也有下船，可是好像都没有本土感染，就想想就觉得诶，怎么那么神奇。然后这边就是随便一个人去了夜店，他是确诊者，就18个人跟着确诊。虽然我是不知道他们在夜店做了什么事啦，我 I don't know。真的爆发得很严重耶，到今天为止跟那个夜店关联的确诊者已经超过150个，然后已经就是已经从确诊者的接触者再传到那个接触者的接触者都确诊了。最近特别危险的地区就是一梨泰院，二江南，三新村跟宏大，都是一些如果是平时的话观光客很多而且很热闹的地方。但想想还是觉得台湾真的是该说很幸运吗？被眷顾的感觉，就是他没有都没有再扩散出去，虽然找不出感染源。我明天出关就是要先去看房子，然后星期一要去见教授讨论一下。这两件事做完之后应该也没什么事情出门了，然后就是在下个礼拜会再搬家，到时候搬新家再给大家看。我现在还不知道我会找什么样的房子，希望可以找到 CP 值高的可爱小 one room。 我收到小礼物了，刚刚房东奶奶送来的水果们，苹果，然后这个大家应该没看过，我只有在韩国才有看到过这种水果。我觉得它味道吃起来跟香瓜一模一样，就是绿色那一种香瓜，很好吃，很甜。然后一个奇异果跟小番茄们，谢谢房东奶奶的支援。然后还有就是 Dog Garby 吃下碎啊，有点像汉堡排，可是是韩国传统的料理，就是肉泥把它弄成一块一块一块，这个用微波炉微就可以了，甜甜的。这个好像是大家来韩国比较不会吃的饮食，但其实你去那个餐厅也有专门卖的，也有这一道菜，豆干比传统的韩国料理。这样，잘먹겠습니다。